基本上如果你拔牙后的那个牙位未来是要接受的话，那我们就建议你放骨粉，胶原蛋白则是适合放或不放胶原蛋白，最终你的伤口都是会愈合的。可是你如果有放胶原蛋白的话，这整个 process 是比较，然后也比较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吴梦华医师，今天要来跟大家聊一下拔牙之后真的有需要放胶原蛋白吗？好，那首先我们先来了解一下究竟什么是胶原蛋白。基本上它就是我们人体中的蛋白质之一，它占了我们体内的总蛋白质大概 30%， 因为它具有高弹性和高强度，所以它可以为我们的结缔组织，例如像关节啊、皮肤啊、牙龈、骨头、血管、韧带等等带来弹性和支撑。好，所以你今天去了牙医诊所，然后因为不知道什么原因而需要拔牙了，有可能是因为你有严重的蛀牙、严重的牙周病，或是牙齿咬裂了，或者是它根本就是一颗智齿。那我们今天把牙齿拔掉了之后，就像你口内就会有个伤口，然后这个伤口我们就会稍微把它刮除一下，用生理盐水清干净，然后放一颗胶原蛋白。那我们会非常建议这么做的原因，是因为胶原蛋白还有非常多的好处。胶原蛋白有良好的止血功能，它可以稳定住血块的形成。平时去拔完牙之后啊，口内会有一个洞，我们希望接下来的24小时有一个血块应该要赶快形成在那个洞上面。你如果不放胶原蛋白，身体当然是自然会愈合，可是如果你有放胶原蛋白的话，比较可以加速这个止血的 process。因为我们平时口内啊还是有很多口水、细菌、食物、牙菌斑，所以你如果有放胶原蛋白，比较可以保护好伤口，降低发炎跟感染的机会。它可以减少术后的疼痛，然后也可以加速伤口愈合，促进齿槽骨的生长。那平时我们牙科用的胶原蛋白有四种，第一种疏松型胶原蛋白，它长得有点像这样子，给大家看一下，放一颗白白的，像是一个栓剂。它还蛮好塑形，放入伤口，然后放进伤口之后保护好伤口，帮助止血。第二种是原生性胶原蛋白膜，它基本上它就是一个膜状的胶原蛋白，然后比较适合用于翻瓣手术、牙周再生手术或是齿槽骨保存手术。三，特殊处理过的原生性胶原蛋白膜，那一样它也是膜状的，是因为它有被特殊处理过，所以它的这个膜片比较硬，比较不容易破，然后也比较慢被吸收掉，所以这种比较适合用在如果你有大范围的齿槽骨流失或是骨质破坏，然后需要放大量的骨粉，这种产品可以撑大概26到38周才会被吸收掉。四，含有生物骨质的疏松型胶原蛋白，那顾名思义，它就是含有骨质的胶原蛋白，所以它同时拥有了骨粉跟胶原蛋白的功能。这种也是比较适合你有比较严重的齿槽骨流失的患者。那这四种胶原蛋白产品，哪一个比较适合你的？最好还是要经由医师的专业的判断，才有办法帮你规划一个完整的治疗计划跟适合的产品。基本上如果你拔牙后的那个牙位未来是要接受人工植牙的话，那我们就建议你放骨粉，胶原蛋白则是适合放于任何拔牙伤口，包含智齿。那特别适合放胶原蛋白的有五种人。第一，如果你是拔完智齿然后伤口很大比较深，例如像水平智齿。第二，牙根的形状比较特别或是位置很特殊，拔完牙之后会有个很大的洞。第三，如果你是年纪比较大了才去拔牙，伤口的愈合会越慢。第四，你如果是肝功能不好或是明显功能不太好的人。五，如果你需要拔的那颗牙离你的鼻窦很近，拔完牙之后会有口腔跟鼻窦相通的问题，那我们也建议你应该要放胶原蛋白。好，那最后一个问题就是拔牙后一定必须得要放胶原蛋白吗？答案是可放可不放，但是我们强烈建议放。我来做一个比喻好了，我今天想要到达一个目的地，那有两种交通工具，火车跟高铁，一样都是可以到达目的地，可是高铁比较快也比较有效率，所以是一样的道理，放或不放胶原蛋白，最终你的伤口都是会愈合的。可是你如果有放胶原蛋白的话，这整个 process 是比较快速然后也比较有效率的，可以到达伤口愈合。究竟什么是胶原蛋白？口蚊子，大家再次一个小飞蚊，才有办法帮你规划治疗。Oh my god！ 等一下 ，OK， 最后一次，两只手一起哦。好，很有 AI 感。好，那如果有喜欢我们的影片的话，请记得按喜欢、订阅并开启小铃铛哦。